青剑，你懂我，一直都懂我。记得那一年，我刚刚和蓝湛结为道侣，我们俩之间发生了不愉快的事。我的灵石被莫玄羽带走，那一夜差点死掉。你来到后山，给我带了酒，听我说话，陪我度过了那段时光。懂我的你，无需我多言，你都懂。青剑回头看魏无羡，眼眶湿润，努力向下趴着，给他更多的依靠。这一刻，他多希望自己会说话，好像知己倾心吐意。你我的曾经，各自仗剑天涯，闯江湖，锄奸扶弱，笑看风云。可最终，你死了，我也死了。结局不尽人意。我懂你，因为我走过你的路，你的心理路程就是我的心理路程。我心疼自己一路艰辛，自然会心疼与我同经历共命运的你。魏无羡与青剑谈心，话题扯到了很久以前，他突然发现亏欠他的太多了。他给了他千里眼，在他难过的时候陪伴他，安慰他，在他需要的时候挺身而出，忍受生抛金丹之苦，助他去生灵宫。他有了羡羡和战战之后，又帮他看护心肝宝贝。魏无羡伏在青剑身上啜泣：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你给了太多，而我什么都没有为你做。换金丹之前的那个夜晚，我承诺要带你出去散散心，可我没有做到。过了一阵儿，青剑把魏无羡放下，拖着长尾巴走了出去。他再回来时，口里衔着大竹篮。羡羡和战战四只小腿儿高高的举着，凌空踢来踢去。小家伙们吃饱喝足，洗了香香，精神爽爽，睡不着了。魏无羡把他们抱出来，放在一尘不染的垫子上。两个身穿小白袍的人在地上爬来爬去，快乐地玩耍。一场大风浪终于过去了，有惊无险，羡羡和战战安然无恙。魏无羡带着最后的牵挂，御剑上云深不知处去看他的蓝湛，看那个独自面对蓝绮人唾沫横飞的人。从山下的四合院到山上，只有一小段的距离。魏无羡一路上都在思考，见着韩光君该说什么。重中之重得先把羡羡和战战的情况告诉他，想对他说：蓝湛，小家伙们喝了奶，还吃了米糊和水果，精神十足，爬来爬去的，别再担心了。你没有生我的气，不会是我的蓝湛。当年你带我回云深不知处的时候，说过不会让我再难过，你果然做到了。叔父一出现，你就挡在我前面，我好感动。你吃晚饭了吗？叔父有没有罚你？魏无羡想把对韩光君说的话牢记在心，并反复默念，尽力做到信手拈来，见了面好好沟通。退一万步讲，若是沟通不畅，他想放大招。两人已分开10几日，到时候撒撒娇耍耍赖，韩光君必要举手投降。想象很美好，记忆中也没有解决不了的问题，但前提是他能够掌控全程，结果才能如愿。云深不知处的山门口，魏无羡收好剑，朝净室跑去。他从黑暗中来，在黑暗中前行，来到自己的净室。韩光君并未等他，他心里一凉，自言自语地说道：蓝湛，你睡了。思念之情点燃的火苗熄灭了，一路上挖空心思想好的话被黑暗吞没。然而失望归失望，想来时间这么晚了，韩光君又在外多日，累了早点休息也是应该的。
魏无羡释然一笑，大手轻推院门，尽量避免扰人睡眠的声音。可是厚重的木门像堵墙一样推不开，他手上稍稍用力，再推。魏无羡最后低下头，借着火符的光晕看，这才发现净室外院仍是锁住的，蓝湛不在净室。魏无羡推门的大手掌捶在门上，黑暗中回荡着只有他才懂的闷响声。厚实的木门裂开了一道缝，他的心随之撕开了口，热血滴落了一地。魏无羡声嘶力竭地喊道：“蓝湛，你都回来3个时辰了，叔父还不肯放过你吗？我究竟犯了多大的错，需要如此严厉的惩罚？”大掌一挥，一道火光窜过黑暗，升向高空，漫天烟火随即散开。光晕中的魏无羡面容冷如寒霜，目光似待发的箭那般凌厉，手指头并拢，互相挤压着，一声声的脆响打破了夜晚的宁静。他呆立在黑暗中，思量片刻，朝蓝启仁的院子里走去，一路摸黑前行，握紧拳头，是要救回韩公君。蓝启仁院内，当魏无羡一步一步靠近那个闪着烛光的窗户时，屋内传来了低沉的声音。他听到韩公君说：“叔父，2个孩子活泼好动，他们的性情与魏婴相似。他从自己的酒量惊人的角度试了一下，没想到孩子们这方面随了我，这不算故意惹事。坊间几个月大的幼儿，开荤当日不也是各种吃食都尝一点味道吗？别再生气了。”蓝启仁冷冷地回他：“你哪壶不开提哪壶，坊间的凡人怎么能跟灵童比？要不是你护着魏婴，宠溺他，他会一点都不改吗？云深不知处禁酒，他明知故犯，平日里自己喝，出去夜猎带着弟子们喝，现在还想让蓝氏长孙学着喝，若由着他，置家归于何地？蓝氏的名声毁了，如何在仙界立足？”魏无羡初闻蓝启仁冷冷的声音，心里一惊。听完韩光君接下来的话后，他又热泪盈眶，感慨万千。韩光君继续说道：“叔父，我护着魏婴是事实，可他无需改变什么。他做事有分寸，明大义，懂善恶，偶尔犯错实属正常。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谁人不犯错？”你这个不孝子，犯了错不知悔改，还振振有词，反倒教训起人来了。蓝启仁吼道。屋内陷入了沉默。魏无羡感觉到蓝启仁似乎气坏了。沉闷紧张的时刻，他细思韩光娟方才的话，一股清流流过燥热干涸的沙漠，滋润了魏无羡的心，让他停下脚步，稳住情绪。蓝启仁被侄儿的话刺伤，语调越来越高，吼声越来越大。魏无羡的拳头却一点一点松开，直到手掌摊平，他仰望夜空，深情告白：“蓝湛，你这样待我，我此生足矣，其他的都是浮云。”有了这样一个用命和全部护住他的人，哪怕一生都在云深不知处画地为牢，他也是心甘情愿，快乐又幸福的。魏无羡一步步退让，因着蓝湛的好，轻看所面对的环境。不料蓝启仁和韩公君接下来的对话，将他的过往翻了出来，那些陈年旧事、恩恩怨怨全都翻了出来。